在这里啦。鸟蛋，你家己的裤底就有鸟蛋啊！你干嘛爱鸟蛋？你家己的裤底就有鸟蛋啊！没有鸟蛋呢、欸。哎、欸，让诶，正好你妹。你想盖后代？没啊，不可以。姐妹来买鸟蛋吗？不要来买鸟蛋啊哈！好啊，行，咱先行，哥哥会来，最后边来的。还没啊，哭。